啊，我这三颗星都撞出来了。过马路走没几步，却突然停下来，让准备右转的驾驶一头雾水。你看，这种人，他在干嘛？我不知道啊。按喇叭，男子也没反应。驾驶正打算从前方绕过时，对方又突然往前走，一来一往，足足等了近40秒，驾驶才顺利通过。事发在1号上午10点多，台北市中山区的复兴北路和南京东路口，这里的绿灯大约有50几秒，过马路绰绰有余。但现在却有一名行人，他走到一半，突然停在斑马线上。行人有时候他会就是会自己的速依自己的速度去走，他没有去考虑到那个驾驶。像松孝动物那边哦，他们有时候那人很多的时候，你后面整个如果为了等这个行人过的话，那我就是后面整个大塞车。其实大家遵守交通安全，然后慢慢走都可以啦。不让行人最高罚6000，新法已经上路。像画面中，如果绿灯时行人站在斑马线上不动，能不能开罚？于交通频繁之路段附近任意奔跑、追逐嬉戏或坐卧蹲立，足以阻碍交通，处罚新台币500元。而在台中，就有一名驾驶，他发文表示，日前行经路口时，看到一名妇人站在路上发呆很久，他决定直接通过，事后却收到3600元罚单，申诉也被撤回，让他很无奈，也只能庆幸是修法前违规的，否则罚单会变成6000。不过，警方还是呼吁用路人过马路时尽速通过，不要逗留，避免发生争议。东森新闻郑鸿生、蔡雨珊在台北、台中采访报道。Mm-hmm.
女子走在斑马线上，边低头看手机，边穿越马路，没想到走到路中央。那个人在干嘛？她突然被转弯的轿车撞上，用手挡在车头，最后被撞倒地，表情痛苦，一度在地上打滚，痛到站不起来。警方到场后，被撞倒地的女子说自己臀部疼痛，但没有大碍，当场跟肇事驾驶谈赔偿，私下和解。事发突然，一旁民众目击吓坏了，全程刚好被停在路边车辆上的行车记录器录下，成为关键事证。重回事发现场，就在士林基和路跟大南路这个大马路口，距离士林夜市不远。行人过马路被撞，让行人地狱的话题再度受关注，民众各有看法。因为它的交叉，有的从这边，有的从这，有的从那，方向，还有的很急了，这边常常出车祸了。只是右转的车辆会比较急，走路本来就不能滑手机啊，这是一般应该大家都要有常识。过马路不要玩手机比较安全。市立分局在此呼吁汽车驾驶人，行进行人穿越道时，应减速慢行；遇有行人穿越，应暂停，优先礼让行人通行。这起事故，47岁的彭姓驾驶左转时不慎撞伤28岁的女子。辖区市林警方回应，轿车没有礼让行人，可罚1200到3600元。只是当下行人也没有走在斑马线上，如果事后调查认定违规，可罚500元。但行人地狱一再发生，交通部已经预告修法，汽车行经行川线不让行人，从现行制度开罚1200到3600，将一律统一加重开罚3600元，预计3月底就上。